这款洗衣机发生了漏水，拖动了以后漏水的，没拖动之前，把它移了一个位置，移了一个位置以后回来就漏水了。我们检查一下，看哪里了？这是干，这边是洗。打开水。你冷热水管接错了，给它接回来了，这是。没有问题，就是水管接错了导致的。为啥水管接错会导致漏水？解释一下。水管会导致漏水，因为它关了听不到。水管接反了，冷热水接反了，会导致漏水是什么原因？它有可能就是感应到这个水温不对。你如果打到扣的，它应该进冷水，但是实际上它进的全是热水。那它热水的话，里面的温度太高，它就认为你这个不合格，它就一直要进冷水，一直进冷水，一直进冷水。但是它进的一直是热水，所以就最后可能就满起来了，它都还没到。谢谢。冷热水这个管子是不能接错的。你看这个热水，它这里要进到这个写的有个 hot 这里，冷水要接到这个热水这里。所以这两个是不可以反的。整个程序运行完了，还是不漏水。今天的这个漏水故障就这么轻松的解决了。这么多年我也是第一次，遇到这种因为水管接错导致漏水的，长见识了。